近日有媒体拍到演员宁静与儿子雷娜出行的画面，照片中宁静身穿红色外套，一头短发干练利落，身旁的雷娜人高马大，头戴牛仔帽，西部风情十足，两人同框宛如姐弟。从此次曝光的正脸照来看，雷娜确实如同宁静所说，已经从小胖子变成小男神，综合了父母的优良基因，混血范儿十足。不过虽然有一半的国外血统，从小跟着妈妈宁静在中国生活的雷娜言行举止俨然和中国男孩无异，看照片中他与工作人员熟练交谈的模样，想来说中文是丝毫没有问题的。虽然宁静平时泼辣，但对儿子雷娜可谓是百般宠爱，哪怕在剧组拍戏忙得脚不沾地，宁静也坚持与雷娜保持频繁通话，想尽力用自己的爱来弥补家庭缺憾对雷娜造成的不利影响。雷娜是宁静与前夫保罗所生，保罗是一名美国演员，婚后不久宁静便诞下儿子雷娜。